国民体育法修正通过。立法院临时会最后一天，终于三读通过国民体育法修正草案。不过，直到三读前，时代力量党团仍主张奥会名称应该要维持初审版的国家奥会。时代力量本来是讲说用我国奥会，我记得是执政党的委员讲说，既然国际奥会宪章都讲每一国都是国家奥会，我们就用国家奥会最简单。我们也同意，请所有一起参与那一天修法的委员们回到那一天的初衷。我知道那一天审完了以后，很多人到处在跟你们讲东讲西。中华奥会在上午发出声明稿，指出恐怕会影响台湾在国际体坛的地位和权益，甚至影响选手参赛机会。而其他党团立委认为，这一次修法主要优先考量选手权益，而不是在名称上做文章。有关于是否是政治以下部分，都是不是我们所考量的范围。所以今天如果说有这样的一个提出的话，那我想我们还是认为中华奥会从过去到现在这四个字，其实到目前为止都还是让我们的选手能够有一个参赛的一个空间。所以国民党的立场来说，中华奥会是一个选择。虽然我的内心完全支持委员会的版本，我也同意了，我也非常的希望可以支持时代力量的版本，但是台湾在这一个艰困的时候，复杂的环境、复杂的国际政治跟两岸问题的同时，我们希望唯一的考量就是选手的权益。最后经过表决，第五章章名回归到行政院版的中华奥林匹克委员会。而这一次主要改革项目包括单项体育协会要扩大民众参与，财务透明化之外，为了破除协会遴选代表不公平的质疑，未来也将设立仲裁机制来解决体育纷争。记者许顾乌溜立法院采访报道。